到最后有一点。车上，然后就听到声音，然后就被撞，就是从上面刹车的声音这样滑下来，撞到这几台车以后，它是整个车就翻掉，翻掉以后那个侧尾这边就刚好就撞到我的车。看你的车蛮新的，刚买的吗？对啊，买多久？哎，三。请吹气。我同事指示。来，用力，再来吹。1.33。1.33。请吹气。我同事指示。来，用力，再来吹。好，分析中哦，看一下。公车驾驶系酒精值达1.33毫克，除按1公共危险罪，已送地检署侦办。